感冒啊，入额讲完之后，我们来看一下在肺系疾病的第3个疾病咳嗽。咳嗽呢，这个病我们在内科也学过，对吧？一想到咳嗽，想到内伤咳嗽、外感咳嗽、内伤咳嗽，对吧？那么咳嗽它这个病的发病特点呢，和内科学很相似，在儿科，对吧？那同时呢，它也有一些自己独特一些特点。我们来看一下，咳嗽是小儿常见的一个肺系疾病啊，肺系疾病。作为一个基层儿科大夫而言，对吧？我们不需要很高深的技术，只要会治感冒，对吧？发烧或者发烧、咳嗽、拉肚子这3样病，基本上儿科诊所呢很多都够用了，对吧？所以它是小儿最常见的一种病症，对吧？病症，而且现在小儿的咳嗽呢也比较难以治疗啊，治疗。当西医无效的时候，你可以想想中医治疗咳嗽还是很有效果的啊。有声无痰为咳，有痰无声为嗽，这个在内科也讲过，了解不会考这个的啊。有声有痰就会咳嗽啊，咳嗽。这个病呢，像感冒一样，肺系疾病呢都有特征，对吧？一年四季都可以发生啊，发生冬春季发病率比较高。任何年龄呢，小儿都可以发病啊，发病。以婴幼儿呢作为多见啊。咳嗽跟内科一样，都分外感和内伤，了解啊，了解。我们来看咳嗽的病因病机。咳嗽的病因分外因和内因，外因的叫外感咳嗽的话，感受风邪跟感冒一样，对吧？主要原因呢，内因呢主要是肺脾虚弱啊，肺虚弱。咳嗽的内伤咳嗽主要跟痰有关，痰的话，肺为储痰之器，脾为生痰之源，的内伤主要是脾肺啊，肺脾虚弱。对面主要在肺，涉及脾，基本病即为肺湿宣肃啊，肺湿宣肃这一圈呢要了解啊，了解，并未在肺。涉及脾，对吧？脾原因就在咳嗽往往在卡痰，而痰的话就跟肺脾有关啊，肺有关。至于常见的病机，外邪怎么从口鼻，对吧？紧急肺胃、肺湿宣肃，这和感冒很相似，对吧？不过在感冒主要症是表症，对吧？而咳嗽主要是有什么呀？有表有里啊，有表有里。至于脾肠不足、脾虚生痰，对吧？上处于肺啊，正肺，那么引起咳嗽卡痰，这是主要内因啊，内因。至于辨证要点，咳嗽的辨证一定要记住，无论内无论儿 A 性题，要首先辨的什么呀？辨的外感和内伤。这个内容呢，我们在内科学、在儿科学、在技能考、在笔试考啊，但凡涉及内外伤疾病的鉴别啊，鉴别，你看有外伤咳嗽，有内伤咳嗽，外感头痛，内伤头痛，外感发热，内伤发热，对吧？无论内儿，对吧？只要涉及外感跟内伤鉴别，大家第一点就是看起病的这个程度，对吧？外感的疾病呢，大多起病急，病程呢短，咳嗽呢升高，对吧？咳嗽高扬，同时伴有的是恶寒发热这些表征，对吧？而内伤咳嗽呢，起病缓啊，起病缓，病程呢长，咳声呢低沉啊，低沉，多伴有不同程度的里症。所以说，这个外感和内伤咳嗽鉴别，就从病程，对吧？病程从咳嗽从症状上，以及从什么呀？从伴随症状上啊，伴随症状上，病因上来鉴别这2个啊。这第2个辨寒热虚实啊，寒热虚实。寒热虚实的话，又要用到大家在中诊学所学的一些基本功啊，基本功。咳嗽因为往往伴随卡痰，对吧？卡痰，如果吐痰白易咳的，多属谁啊？多属寒症，对吧？如果吐的痰不是白色而是黄色的，而且滞黏难咳的，多是什么呀？热症。所以说，咳嗽的辨寒热主要看什么呀？看痰，对吧？看痰。如果外感咳嗽都是什么症啊？都是实症，风寒咳嗽啊，风热咳嗽啊，都是实症，对吧？而内伤咳嗽多属虚或者虚中加实，对吧？肺气虚啊，肺阴虚啊，对吧？如果虚中加实的话，做实症的话有什么？有痰湿咳嗽、痰热咳嗽啊等等啊。咳嗽高亢有力的为实症，咳嗽低弱无力、气短无力的为虚症，这些都是基本功的基本功。你说老师咳嗽这些会不会考呢？在这个点会考必行题。但侧重于中诊的考点啊，儿科学不作为重点啊。小儿咳嗽的基本治疗大法，我们说了，咳嗽主要在于肺湿宣肃，所以说主要治法就是宣通肺气，对吧？肺气。那么外感和内伤咳嗽的不同治法要记住，这个在内科是考点，在儿科学是一个了解点啊。外感咳嗽因为主要是外感邪气，对吧？所以说应该疏通外邪，宣通肺气，对吧？而内伤咳嗽呢，应该什么呀？应该根据症状的不同，采取相应的补虚，因为它虚实夹杂嘛，对吧？虚实夹杂，对吧？那应该首先补，对吧？什么虚就补什么，气虚就补气，对吧？阴虚就补阴，对吧？就补阴。所以说，你看内伤咳嗽应该辨别辨位，对吧？辨别辨位。如果痰热的就清热化痰，如果痰湿的就燥热化痰，对吧？如果气虚的就健脾益气，对吧？如果阴虚的则以养阴润肺为主。所以内伤咳嗽治法呢，
非常多样啊，非常多样。我们来看分论治，这上面的这个歌诀呢，大家了解就行了啊，了解就行了。因为这个比较长，正后呢，可奏正后相较来说较多啊，较多。所以说同学们和内科比较着来学习啊就行了啊。首先来看外感可奏，内耳都是从外感开始，对吧？因为外感相对轻。我们正后啊，在各个疾病的辩证中，它其实都是这样规律的：轻症一般在前，表症一般在前，里症和重症一般在后啊。那第一个外感咳嗽叫风寒咳嗽，对吧？患者以咳嗽，对吧，作为主症，告诉你主症变什么呀？变病，对吧？以咳嗽为主症的那就是病，对吧？就是咳嗽病啊，咳嗽病。伴随着症状什么症状啊？吐白痰、咳嗽吐痰，对吧？作为主症。伴随的表症是恶寒无汗、头痛，对吧？头痛啊，头痛身痛。然后脉象浮什么呀？浮紧、苔薄白，对吧？有咳嗽作为主症，然后伴随啊吐白痰、恶寒无汗，对吧？苔薄白慢附近，这叫什么咳嗽啊？因为这个症我们前面都讲过了，这是风寒症，对吧？风寒犯肺症，以咳嗽为主的就是咳嗽的风寒咳嗽症，对吧？治法的话，那你就不需要辛温解表、辛凉解表了，因为辛温解表、辛凉解表只限于谁呀？感冒，对吧？那这个的话就简单。对症候治疗的话，对症候治疗，症候不是风寒吗？那是疏风散寒。咳嗽对症状治疗就需要宣肺止咳，这个是很简单。你看。和内科吻合的这些治法都比较容易，对吧？而科学这些特治法比较难啊。代表方剂可以选谁啊？选杏苏散或者金飞草散。风寒咳嗽啊，其中一定要了解这个金飞草散，这是内科所没有的金飞草散啊。至于风热咳嗽啊，风热咳嗽，咳嗽不爽，对吧？吐什么痰啊？痰黄粘稠，对吧？吐黄痰了是热症，对吧？热症，然后伴随的症状是鼻流浊涕、恶寒发热，脉象什么呀？浮硕、苔薄黄。这都是一些风热症，对吧？风热症，治法需要疏风解表啊，疏风解热啊，疏风解热，风热嘛，疏风解热。对症状治疗，宣肺止咳，选方选的桑菌。那老师，你前面说但见风热都选谁啊？银翘，不错，但见风热都选银翘，这是一个特殊的啊。我们原来说风热都选银翘散，唯独咳嗽这是一个特殊的风热症，你要记住啊。无论内无论耳，我们风热一般跟银翘散关系最密切，尤其儿科，对吧？但见风热都里边银翘，是乳儿也银翘马搏散，对吧？但唯独风热咳嗽，一定要记住，在方剂学也好啊，在内科学也好，风热咳嗽都选的桑菊，一定要记住啊，这是一个重点症候常考啊，常考。这第三个叫风燥咳嗽，也是一个外感咳嗽，对吧？因为外感邪气中有风寒属是燥火，其实这个就偏燥邪，对吧？燥邪咳嗽痰多还是痰少呀？痰少，严重的时候会伴随干咳无痰，对吧？干咳无痰啊，干无痰，这是燥邪的一个第一个典型特征。但是呢，燥邪啊，风燥伤肺的咳嗽呢，它和阴虚咳嗽，就是和内伤咳嗽、阴虚咳嗽，都会见干咳，都会见咳嗽痰少，怎么区分呢？大家在中诊中你快速调知识点，对吧？想一想啊。无论是外风燥咳嗽、外感的风燥咳嗽，还是内伤的肺阴咳嗽，虽然都见干咳，但侧重点不一样，对吧？风燥咳嗽外感的燥邪偏什么呀？偏干，什么干？口干、咽干、大便干、皮肤干，对吧？它伴随的就是我们机体失去濡润的力量，对吧？津液不做力量就是干，对吧？而作为内伤的阴虚肺阴的咳嗽，它阴虚生什么呀？不是生燥，而阴虚生的是热，对吧？所以它的干咳痰少，伴随的是五心烦热、骨中潮热、盗汗这些症状，听清楚没有？我们要把中诊的知识点你给想一想啊，因为学生呢，你说老师这太容易，我早都会，对吧？因为每个学生的情况不一样啊，不一样，你把这一点讲清楚，有的人说老师，那我还是不会变。现在讲清楚了，你记住，无论内科、无论儿科、无论中诊，让你变燥邪犯肺和阴虚的时候，你要记住，伴随表症的时候，对吧？伴随表症的时候，伴随各种干燥症的时候，那是叫偏燥邪，叫风燥伤肺，对吧？但如果伴随的症状主要是里症，对吧？以阴虚为主，五心烦热、盗汗的，那是阴虚咳嗽啊。治法的话，对于风燥咳嗽需要疏风什么呀？清肺，对吧？润燥止咳。代表方的话，选清燥救肺汤或者是桑杏汤啊，桑杏汤。清燥救肺汤和桑杏汤这两个方其实都偏什么燥呢？都偏温燥啊，都偏温燥，因为舌质红嘛，对吧？脉象浮数呀，偏风热表征的，伴随燥邪的话，都叫温燥，对吧？叫温燥，它选的桑杏汤和清燥救肺汤。要记住，在方剂学中，温燥选的桑杏汤，凉燥选的我刚才风寒咳嗽的谁呀？杏苏散，对吧？
记住啊，温燥和凉燥区分。至于清燥救肺汤也是温燥，只不过温燥伤谁啊？温燥伤肺，对吧？温燥伤肺，气经两伤的时候可以选清燥救肺汤。所以这两个都是温燥，但一个轻一个重啊，一个重。轻的是三元汤，对吧？重的是清燥救肺汤啊，而星宿散则是凉燥，对吧？凉燥。那么前面3个外感咳嗽讲完之后，我们接下来看内伤咳嗽，对吧？内伤咳嗽第一个肺为处痰之剂，就是什么咳嗽？就是痰热咳嗽。痰热咳嗽一定要和风热咳嗽来鉴别，因为什么？因为两者都见咳嗽，都见吐什么呀？黄稠痰，对吧？不同点在一个外一个里，对吧？同样都黄痰情况，如果伴随苔薄黄、脉浮数无寒、发热的，那叫风热咳嗽，对吧？但如果伴随的症状什么呀？是你看。咳嗽吐黄痰，对吧？伴随的是发热口渴，对吧？舌红苔黄腻，脉滑数乳数的，对吧？这叫痰热咳嗽，是里症啊，里症没有脉象浮，没有苔薄，对吧？治法的话，那热痰了，那就清热啊，清热；痰了就化痰，对吧？同时对症状只要咳嗽就宣肺止咳。选方的话，选清津化痰汤、清气化痰汤，这和方剂一样，对吧？方剂只要热痰的首选方就是清津化痰汤，对吧？清气化痰汤啊，化痰汤。第二个内伤咳嗽叫什么呀？叫痰湿咳嗽，还有没有热象呀？没有热象了。虽然它咳嗽卡痰，对吧？湿性重浊，可生重浊，对吧？痰多壅盛，但没有热象的时候，它还能不能吐黄痰呢？它不能，吐什么痰啊？白痰，色白清晰，对吧？没有热，苔不再是黄腻了，而苔什么腻啊？白腻，脉象滑，好吗？这就是把痰，对吧？痰热咳嗽去掉热，就成单纯痰和湿的情况下，叫痰热咳嗽。治法的话需要燥湿化痰，对症候治疗吗？痰湿吗？燥湿化痰，对症状治疗依然是万能的宣肺止咳。代表方只要痰湿的第一方什么方呀？二陈汤和方剂吻合不吻合呀？非常吻合。二陈治什么陈？一个陈皮，一个半夏，对吧？半夏。第三个就是虚症咳嗽了，叫气虚咳嗽。这个气虚侧重于什么虚啊？侧重于肺脾区，而且特别侧重于脾气虚，对吧？咳嗽反复不已，对吧？反复不已，痰白清晰。你要记住，虚症的时候会不会上来就气虚啊？不会，所以它虚症的话，往往给你一个病程，对吧？反复不已。第二个，气虚都见什么汗？盗汗见于阴虚，自汗见什么呀？见于气虚，对吧？所以气虚会见自汗，对吧？第二个，气虚必有的症状，往往见什么呀？见气短、懒言、语声低微，对吧？同时脉象有力还是无力啊？无力，对吧？容易感冒，因为气呢有防御作用，对吧？所以一旦气虚之后，患者见气短、懒言、自汗、容易感冒、脉象无力，这都什么虚啊？这都是最经典的气虚，对吧？气虚治法的话，叫健脾补肺，因为说了肺脾气嘛，对吧？肺脾气，你看容易感冒这偏脾气虚，对吧？容易感冒气短无力，对吧？气短乏力，这是偏肺气虚，对吧？而有齿痕偏脾气虚，对吧？肺脾虚，所以健脾补肺，益气化痰。选方选的谁啊？六菌汤，对吧？六菌是4菌加2陈组成的，对吧？那4菌能健脾益气，对吧？2陈呢能够化痰，所以最佳治疗气虚咳嗽的六菌汤六菌汤。至于阴虚咳嗽，什么咳呀？干咳。我们前面讲风燥咳嗽给大家说过，对吧？所以阴虚咳嗽和风燥咳嗽都见干咳，不同点在于风燥伤肺症的话，它是燥邪生津，一切以干燥和表症为主，对吧？而阴虚咳嗽是里症咳嗽，它的干咳伴随的症状是什么呀？是阴虚症，是里症，对吧？患者会见潮热、盗汗，对吧？会见什么呀？手足心热，对吧？会见少红少苔，脉象气数，阴虚症叫受红、热干数，对吧？治法的话，那阴虚了就滋阴，对吧？叫滋阴润燥滋阴润燥，养阴清肺，对吧？选方选的沙参麦冬汤，你给它标一个。儿科学的阴虚10拿9稳都是什么呀？都是沙参麦冬汤儿科学的肺阴虚基本上都是它沙参麦冬汤沙参麦冬汤，这个点要记住，这是一个公性考试常考就在儿科范围内，你碰到肺阴虚症的时候，对吧？让你选方的话，你记住就选谁沙参麦冬汤，几乎没有例外没有例外。至于方调控咳嗽的病因我们说了，往往是什么呀？它感受外邪，感受外邪的原因在什么呀？在于它卫外不顾，对吧？体质虚弱，所以说要什么呀？要适当增加户外运动，加强什么呀？体育锻炼，增强体质，对吧？同时避免感受风邪，避免与煤气、烟尘接触，减少不良刺激。这调护保持室内空气清新对吧？适当拍打背部以及弹性的排出说了饮食清淡，对吧？来看例行考点。患儿2岁，咳嗽2天咳嗽2天，可声不爽，痰黄粘稠，对吧？
反正咽痛、鼻流、浊涕、发热、恶心、头痛、微汗出，对吧？苔薄黄脉浮出，正好是什么？这个题呢，每年学生有选错的啊。有的学生老师咳嗽吐黄痰了，这是痰热咳嗽啊。你再看看半字上读全了，对吧？它有鼻流什么涕啊？浊涕，有苔薄黄，有脉象浮出，它伴随表证的叫什么咳嗽啊？虽然吐黄痰，别人认为是痰热咳嗽，这是一个什么呀？这是一个风热咳嗽，对吧？选方就要选谁啊？桑菊印，对吧？桑菊印啊。第二个，下列各项中可见咳嗽痰多、色黄粘稠与喉中痰鸣症状为谁？你老师，那这不是为难人吗？这咳嗽痰多了，风热咳嗽和什么呀？和这个痰热咳嗽，对吧？都见吐黄痰，而他又没有什么呀？没有供这两个症候鉴别的什么舌呀、什么脉啊，这还是有倾向性。因为同学，这叫什么呀？这叫单句型最佳选题，对吧？让你选一个最佳的。患者第一个提醒你什么呀？痰多，偏表还是偏里啊？偏里，对吧？第二个伴随什么呀？喉中痰鸣，对吧？那喉中痰鸣的话，如果表证则极少见喉中痰鸣的，对吧？所以这个偏什么呀？偏痰热咳嗽啊，并不是说风热咳嗽不对，不过相对而谁最佳呢？痰热咳最佳，因为它给的症状中偏痰热啊，偏痰热。因为痰热咳嗽有表证里证都无所谓，对吧？它表证里证给没给你都无所谓。但是如果是表证的风热咳嗽，风热，对吧？它一定有风，对吧？一定有风，而不是单纯这些症候啊。这是一个痰热咳嗽，选方选清金化痰汤、清金化痰汤。同学们，你在做题的时候不要太老实，对吧？人家要求什么你就回什么，你把相应的知识点给想一想，对吧？你想想，我们在整个内外妇儿的疾病中学习，无外乎第一个辨病，第二个辩证，第三个选方嘛，对吧？所以说你会辩证了，你说老师这考辩证的，你把方也想一想，对吧？你多想，自然而然就记住了啊。来看第四个肺气疾病，叫肺炎喘凑。肺炎喘凑就是西医的，这是并不是一个中医的病，对吧？但是因为在儿科学肺炎比较常见，对吧？所以说我们给它起了个中医病名叫肺炎喘凑，其实就是小儿肺炎，对吧？气的肺炎啊，肺炎。肺炎喘凑是小儿时期常见的肺疾病，对吧？肺疾病，它的症状有5大症啊，5个字叫热咳痰喘山。热咳痰喘山啊，它少了一个山，就是鼻翼煽动嘛，对吧？鼻翼煽动，鼻翼煽动啊，热咳痰喘山，发热、咳嗽、痰壅、气喘，对吧？鼻翼煽动作为主要症状啊，症状。你说老师，这是一个西医疾病，是不是有热咳痰喘山的一定是肺炎呢？不一定。那么热咳痰喘这些症候中，它偏向肺炎，但是有一些重症的上呼吸道感染，对吧？它可能也会见啊，也会见。你老师那怎么区别呢？作为一个西医疾病的鉴别，主要看什么？看体征和实验室检查，对吧？所以说，作为肺炎喘凑，它的肺部往往会引起什么呀？中细的施洛因，对吧？中细的施洛因。而 X 线确诊的话，发现炎性的阴影，有这2项，毫无疑问，这就是什么病啊？就是肺炎。所以说，同学们，因为我们在内科，西医内科不是中医内科，西医内科也要学肺炎这个病，对吧？你要记住，所有肺炎的特征就是除了发热，对吧？发热、热咳痰喘山之外，对吧？它的主要内容就要看它第一个肺部听诊的话，无闻及罗音，对吧？而 X 线的话会发现大片的阴影，对吧？阴影重的话会张口抬肩，对吧？面苍白，口唇青紫。要记住这些症状什么症状呢？张口抬肩、呼吸困难、面色苍白、口唇青紫，这叫心衰症状啊。心衰症状我们上午给大家分享了，对吧？儿科学呢是一个很麻烦的科目，对吧？现在儿科大夫很缺，大家一则儿科赚钱少，对吧？二则儿科小单的风险高，就在于你像就这一个大家常见的疾病而言，小肺炎喘凑它极容易诱发什么呀？诱发心衰啊。那心衰是一个要命的呀，对吧？尤其在基层而言，对吧？你的诊疗措施不到位的情况下，有可能就小孩呢就要命了，对吧？要命了，大家都知道，15年年初的时候，对吧？深圳一家医院呢，因为小儿呢肺炎，对吧？合并重症心衰死亡了，家长不是大闹医院吗？在医院设灵堂啊，强迫这个儿科就诊的大夫给孩子下跪、烧纸钱，对吧？等等啊，等等。所以说，不要小看肺炎。我发现，尤其是基层大夫都很自信。老师，你看我们平时主要看的科目就是肺炎，我不怕肺炎。那是你没有摊上重的肺炎，你到了医院也是保不住命的，更何况你在你这个医疗条件相对简陋的诊所呢，对吧？所以大家不要小看肺炎。如果说他咳嗽，对吧？时间比较长，而且呢反复高热，对吧？38、39，这叫什么热呢？急流热，你就赶紧让他去医院啊，确认是不是肺炎。如果是肺炎，就让他留院，对吧？治疗就行了，别自己给自己担这个相应的不必要的责任啊，责任。这个病1年4季都可以发生，但以什么季为多呀？冬春季最多，对吧？
所以说到了冬春季，呼吸系统疾病多了啊，多了，尤其小的咳嗽也多了啊。那好发婴儿年龄越小，发病率越高，年龄越小，病症什么呀？病情程度越重，对吧？病情程度重，如果病情较重呢，容易合并心阳虚衰和血腺心肝等严重变症。所以说肺炎，这已经提前预告你了，对吧？除了常症之外，有没有变症啊？有，可以见大片阴影啊，阴影啊，阴影。它有辩证，两个辩证，一个什么呀？一个心阳虚衰，就是心衰症候；一个血腺心肝，对吧？血腺心肝。至于病因病机的话，因为作为呼吸系统、作为肺系疾病，对吧？它基本上都少了什么呀？外感邪气，因为肺与外界相通，对吧？外界相通，所以说第一个病因跟感冒一样，感受什么邪啊？风邪或者他病传变，对吧？内因的话，往往小儿肺脏娇嫩，胃外不顾。肺炎主要病位在谁？在肺。你说老师这种无聊的题会不会考呀？会的啊。往年考过，你肺炎传的病位在谁？在肺啊，在肺。我都说了，有的时候同学们闹笑话啊，闹笑话。越是简单题目，到考试的时候越不敢肯定自己啊。你想的不像不行，对吧？你想的多了，想的过了也不行啊，不行。肺炎传的病位就在肺，简简单单啊。主要病机，这才是核心考点。考试不止一年考，一定要记住啊。A1型题问你，肺炎传出的基本病机为什么？记住叫肺气郁闭，对吧？郁闭，痰热则是它的病理产物啊。虽然肺炎它也虽然有寒也有热，但主要什么呀？主要痰热引肺啊，痰热闭肺啊，痰热闭肺。所以痰热闭肺征，回头我们讲的时候，对吧？你要记住啊，它是肺炎最重要的一个症候啊，症候。至于简单的发病机，我们来看看，和感冒其实很相似，对吧？都是外感什么邪啊？风邪，通过口鼻皮毛侵犯什么呀？肺胃，导致肺水宣肃，对吧？肺水宣肃。你说老师，这不是就感冒和咳嗽病机啊？不错，它比感冒和咳嗽要更进一步，对吧？那么邪气闭于化热，对吧？炼液为痰，阻于气道，对吧？关键像咳嗽气阻、痰壅气喘，对吧？气喘啊，这些症候。这诊断和鉴别诊断啊，诊断鉴别诊断。西医疾病的鉴别啊，我们中医因为学西相对而少，对吧？我们西的科目主要涉及啊3个，对吧？一个西诊，一个西内，一个什么呀？一个传染病，对吧？传染病。而在这些疾病中，我们尤其西内在考试中占的分值较大，对吧？较大。西医疾病的鉴别和中医疾病的鉴别，那就是完全两种思路，对吧？我们中医疾病那都是送分的，对吧？只要给你主症中你主症辨别了，那就是主症就是病名，对吧？病名它胃痛为主症了就是胃痛，咳嗽为主症就是咳嗽，对吧？而西医疾病则没这么简单啊。西医的辨病容易，但治疗相对简单；中医的它反过来是辨病容易，治疗较难，因为每个病都哗给你7、8个症候，对吧？症候。而西医的疾病治疗措施基本上都是什么呀？都是固定的啊，固定的对因治疗、对症治疗，对吧？等等啊。所以西医疾病的鉴别怎么鉴别？西医疾病的诊断怎么诊断啊？症状、体征加实验室检查，对吧？那来看第一个就是临床表现。临床表现我们说了，肺炎传错5大症，对吧？叫热、咳、痰、喘、山，对吧？所以气喘、咳嗽、痰鸣、发热，对吧？这是第一个症状。体征什么呀？体征就是视出口腔内容，肺部可以听到什么呀？听到中细的失落音，对吧？实验检查什么？实验检查就是 X 线，对吧 ？X 线 ，X 线的话，往往会见什么呀？会见炎症的阴影，对吧？实验检查会见 X 线的啊斑片中的阴影等等啊等等。至于病原检查，这往往是确诊依据，对吧？细菌培养、病毒学检查，对吧？肺炎支原体检查可以获得相应的病原学诊断啊诊断。因为你要想诊断肺炎容易，我们在内科范围内，在儿科范围内学的简单，对吧？在西医内科范围内学的复杂呀。肺炎它根据病原学的不同，分为什么肺炎呢？分为啊肺炎球菌肺炎，对吧？支原体肺炎、抑郁体肺炎、病毒性肺炎，对吧？还有可雷贝杆菌肺炎，对吧？它有不同种类的肺炎啊，我们在儿科学都略过了啊，略过了。我们只在病原学检查这块提了提，也就这些，你会诊断肺炎了，究竟什么肺炎？这要靠病原学检测才能确诊啊，确诊。这个在西诊中是一个考点啊。问你肺炎的确诊靠什么，对吧？要靠病原学检查啊，病原检查。至于血常规，细菌性的肺炎的话，都是白细胞升高，对吧？中性粒升高。如果是病毒性肺炎的话，都是什么呀？都是白细胞高或者不高，但是什么高呢？是淋巴细胞高。这是我们学西诊的一个共性啊，共性。鉴别诊断的话，肺炎传作要和谁来鉴别呢？要和儿科的哮喘来鉴别，这是一个重要点，考试考 A 型题。A 型题，你想想，肺炎见热、咳、痰、喘、山了，对吧？它见咳嗽、卡痰、喘息了。那儿科哮喘呢？儿童哮喘呢？也会见喘息、气促、胸闷、咳嗽，这两个是不是很像呀？很像，对吧？
区别点在于两点啊，两点。第一点就在于听诊，这个是我们考试中考 A 型题的啊，也就是肺部听诊的话，作为肺炎，我们刚才前面讲了，听到的什么音呢？听到的是中气的失落音，对吧？儿童哮喘闻到的什么呀？闻到的是以呼气象为主的哮鸣，这个点是考 A 型题的啊 ，A 型题的，对吧？呼气象延长，这个舒张剂可以治疗什么呀？有显著效果，对吧？第二个其实它没提，可以看什么呀？看发热，对吧？儿童哮喘要么热，要么一般都很少见高热，对吧？但是作为肺炎往往见高热啊，高热。来看一下辨证论治，辨证要点的话，这个辨证首先要辨什么呀？常证和辩证 A 型题要记住啊。作为肺炎分常和辩，对吧？常和辩。常证的话重在辨表里寒热虚实痰重还是热重，对吧？而初期的话辨什么呀？辨风寒风热，对吧？急期的话辨痰重热重，对吧？后期的话辨气虚和阴伤，对吧？阴伤。重症的话需要辨常证和辩证。辩证一共两个，对吧？一个心阳虚衰，一个什么呀？一个血线厥阴啊，血线厥阴，这是它大致的一个疾病的了解，同学们听一听就可以了啊。我们首先来看治疗原则啊，治疗原则。治疗原则，肺炎的治疗原则咱说了，叫什么呀？叫肺气淤闭。所以肺气闭了，你要怎么办呀？叫开肺，对吧？第二个，只要呼吸系统疾病，对吧？只要肺气疾病，它都少不了痰，那就干什么呀？化痰。我们说了，痰热是它什么呀？是它基本病理产物，对吧？在肺炎喘奏主要以开肺化痰、止咳平喘作为基本原则 ，A 型题。A 型题掌握住啊。来看分证论治，第一个呢是常证啊，常证从什么呀？从表证开始，一个风寒，一个风热，对吧？首先来看风寒郁肺症。风寒郁肺症患者以恶寒发热，对吧？头身痛为主症。有的老师这是感冒，对吧？感冒你别着急着诊断感冒呢，对吧？感冒呢啊，患者恶寒发热，头身痛无汗，对吧？很鼻流清涕，这很像感冒，但它有什么症状呢？你要记住，第一个是把谁圈起来？把呛咳平佐圈起来。下面圈起来。第二个把谁圈起来？把呼吸气机圈起来，呼吸气机圈起来。至于苔薄白啊、脉浮紧啊，这都是定症的。什么症啊？风寒症，对吧？我们前面已经讲过咳嗽，讲过感冒了，我不再说了，对吧？什么恶寒呐、发热呀、头身痛啊、无汗啊、苔薄白、脉浮紧，这都定风寒。真正你要辨肺炎的，它在哪儿呢？它在初期即有什么呀？即有呛咳频作呼吸气急，对吧？这两个症状出现了，这比感冒轻还是重啊？要重得多，对吧？这是肺炎啊，肺炎。所以说这个病不担心和咳嗽来，你们咳嗽上是咳嗽，而这个症呢，就是在肺炎的初期，它很类似感冒啊，以无寒发热作为主症的，一定要找出这两个症状啊，呛咳频作，对吧？呼吸气急，这是肺炎啊，肺炎的风寒郁肺症，把这两个症状圈起来。治法需要辛温宣肺，你看它和感冒也不一样，感冒叫什么呀？叫辛温解表，对吧？这要辛温宣肺，化痰止咳，对吧？代表方选择华盖散啊，华盖散啊，华盖散，麻黄汤的辩方，对吧？华盖散啊，偏中止咳啊，止咳。第二个叫什么呀？叫风热郁肺症。风热郁肺症，你看它的发热恶风，有汗出，对吧？鼻塞流涕，对吧？鼻塞流涕，咽喉肿痛，咳吐黄痰，苔薄黄，脉象浮硕，这些都像什么呀？都像感冒，对吧？感冒，但是它的症状中也有什么？也有，你看咳嗽什么呀？气促作为主症啊，咳嗽气促作为主症，所以有气促、咳嗽、气促的，这考虑什么呀？肺炎，对吧？肺炎啊，肺炎。肺炎的什么症呢？风热郁肺症，治法需要辛凉宣肺，化痰止咳。也就是说，对于风热郁肺和风寒郁肺的肺炎，对吧？肺炎喘促而言，它就在于啊，化痰止咳都是一样的，无外乎一个辛温宣肺，一个辛凉宣肺。选方选的麻杏石甘汤。好多人不理解，老师麻黄啊，这是一个治疗什么呀？治疗风寒的一个药，它怎么会治疗风热呢？大家学过方你都知道，对吧？麻杏石甘汤。它偏寒还是偏热呢？你要不要忘了麻杏石甘汤，麻杏石甘汤里边石谁呀？是石膏，石膏的用量倍于麻黄啊。所以从这个整个方的药性来说的话，是偏寒还是偏热呀？偏寒啊，偏寒。所以说麻杏石甘汤啊，麻杏甘汤石膏能约束石膏倍于麻黄，对吧？约束麻黄的辛温之性啊，辛温之性。至于第三个症叫痰热闭肺症啊，痰热闭肺症。痰热闭肺的话，患者发热、烦躁、咳嗽、喘促，对吧？气积鼻山，你要记住，我们前面说了，对吧？痰热是肺炎喘促的基本病理产物，在那一块我都给大家提醒了，对吧？也就意味着痰热这个症型是肺炎最常见的症型。
有同学就有疑问了，老师，那为什么不是风寒咳嗽啊？为啥不是这个肺炎传的主要症型呢？是因为啊，我们现在的医疗，对吧？它有问题啊，问题。现在的药店呢，药店呢都说要配执业药师，对吧？它事实上药店中执业药师相对来说少，对吧？很多的情况下我们都成自选药店了，对吧？自选超市了，到超市我想买什么买什么。很多家长呢久病成医，对吧？小孩咳嗽了咳嗽了，自己首先到药房中什么呀去选一些药，对吧？当初期呢，肺炎的初期和感冒症状很类似，所以说大家呢都当感冒治了。感冒治疗无效的时候才到医院找大夫，对吧？找大夫，这时候都基本上什么症呢？都是一个痰热闭肺症。所以我们能够在医院见到的肺炎，绝大多数都是起自痰热闭肺症啊。那痰热闭肺症有什么特征呢？你要记住我们前面讲的，说肺炎，对吧？肺炎喘奏它有5大症，叫热咳痰喘栓。那么到了痰热闭肺这个阶段是5症俱全。你看，热有发热，对吧？咳有咳嗽，喘有喘促，对吧？山有鼻翼什么呀？山动，喘有热咳痰喘热咳痰喘山，对吧？痰有喉间痰鸣咳痰，对吧？这个症状。所以说作为痰热闭肺，第一个是5症什么呀？俱全，对吧？5症俱全，同时伴随什么呀？伴随口唇紫干。这是鉴别什么呀？鉴别风热和痰热的。因为老师都见吐黄痰，对吧？要鉴别风热和痰热，对吧？这是第一个症状。作为痰热闭肺比风热郁肺症轻还是重重，所以它会见口唇紫干，对吧？紫干。第二个呢，可以从舌苔来鉴别，对吧？作为风热痰热闭肺症，对吧？会见舌红苔黄，脉象什么数呀？脉象滑数滑数。指纹偏移什么关呀？气关。邪气有表什么呀？入里。风气命三关，风关在表，气关呢入里，对吧？这显气关这个一定要区别风热和痰热的鉴别鉴别。治法的话，你会变了，热咳痰热栓齐全了，再不能苔黄腻，脉滑数了，对吧？口唇紫干了，同学们看，老师痰热闭肺症会变了，对吧？治法中需要清热涤痰，开肺定喘，对吧？选方的话一定要记好，我给大家说过了，对吧？这是考试中我们 A1、A2、B1，对吧？这3种题型多次重复的症候痰热闭肺症。那么代表方的话就是麻杏石甘汤和葶苈大枣泻肺汤。麻杏石甘汤和葶苈大枣泻肺汤葶苈大枣泻肺汤，尤其这葶苈大枣泻肺汤，对吧？因为我们说了，葶苈子是泻肺中功效最强的一个药物，对吧？那么只要痰热闭肺的这个肺炎喘奏，它作为首选麻杏石甘汤和上葶苈大枣泻肺汤。那么再来看毒热闭肺，这个症候也稍有麻烦麻烦点在什么呀？你看它有没有热？有热，对吧？有没有咳？有咳，对吧？有没有痰？有痰，对吧？有没有喘？有喘。有没有山？有山有山，对吧？山，热咳痰喘山，对吧？我们讲了痰热闭肺的首选，对吧？首选。但是到了土热闭肺症有没有它的5症也是齐全的。所以这个现在我们面临，甚至你看脉象红数，对吧？红数苔什么腻黄腻，很不像，是不是很像痰热呀？当然有的老师呢，痰热和毒热我区分不开来，这就是听课，对吧？我们老师要给大家解决问题碰到这样难点这些，你要从哪儿辨呢？你第一个看热，你老师一个叫痰热，一个叫毒热，两个都发热呀，不错。但是毒热带个毒叫什么？毒叫一般来说毒都叫热之极，对吧？热之极。所以痰热闭肺的时候，我们叫什么热呀？叫发热，对吧？而到了毒热闭肺的话，第一个叫什么热呀？叫壮热，对吧？第二个，热之极称为毒了，有热有毒了，对吧？热邪容易耗气伤筋，容易伤筋，对吧？热最容易伤筋，伤筋之后患者会见什么症状呢？你要记住，会见涕泪俱无，这是第二个区别的症候涕泪俱无，对吧？第三个，到毒热闭肺的时候，它比痰热闭肺轻还是重呢？我们一般来说，轻的这些毒的，重的在后，对吧？它会见神昏沾雨嗜睡这些症候这些症候。但这个症候呢，这就是极重的时候会见，对吧？一般来说，你只要掌握住壮热了，热咳痰热栓了，再加涕泪俱无了，对吧？这其实就偏什么呀？偏叫毒热闭肺毒热闭肺。治法的话，毒热了，那就什么呀？那就清热解毒，对吧？清热解毒。毒热了就什么呀？就清热解毒，对吧？清热解毒。那么闭了，对吧？毒热闭肺了，那就泻肺开闭，对吧？泻肺开闭。代表方剂的话，毒热我们在方剂学就一个方，对吧？针对热毒壅性三焦的，对吧？三焦热毒症的话，就黄连解毒汤在这也一样黄连解毒汤合上什么呀？麻杏石甘汤。从这个点你要知道，
麻氏肝汤是什么呀？是肺炎的基础方啊，基础方。除了风寒避肺症没有之外，剩下的基本上都少了谁呀？麻杏石甘汤啊，麻杏石甘汤。所以这个点要记住，毒热避肺症，这个16年对吧？中医的就考过这个症候，你要记住啊，毒热避肺症啊，毒热避肺症，黄连鸡汤和上麻杏石甘汤啊。那接下来看看实证讲完之后，看虚症，阴虚肺热症，可转的时间长而短呀？长，对吧？不得持久。怎么辨阴虚啊？受红热干烁，对吧？见低热、盗汗、手足心热、干咳、颜面潮红、舌红少苔、脉象细数，受红热干烁5症齐全了，这是什么虚啊？阴虚，对吧？阴虚，阴虚了，那治法就养阴清肺，对吧？咳嗽了就润肺止咳。我们前面跟大家说过了，对吧？在儿科学范围内的肺阴虚都少不了谁呀？沙参麦冬汤。所以同学，你得有的时候得学会抓住，对吧？症候的本质，抓住症候的共性啊，共性能节省很多功夫啊。再来看肺脾气郁症。肺脾气郁症的话啊，气郁症的话，第一个它是实症还是虚症呢？它是虚症。虚症的话都少不了什么呀？长期的病史，对吧？叫久咳啊，久咳，咳痰无力，对吧？痰白呢，痰稀白一颗啊，一颗，多汗啊，多汗。当肺气虚的时候，肺载体和脾，对吧？肺载体和脾，所以当肺气虚的时候，患者会出现什么症状呢？会出现容易感冒。所以容易感冒往往都是什么气虚啊？都是肺气虚，对吧？没法宣发为气机表了，所以容易感冒，对吧？这是肺气虚，定位在肺，对吧？你看久咳了，咳痰无力了，反复感冒了，这是肺气虚的表现。而纳呆便溏，我们不止一次给大家说过，脾的症状4大征，对吧？食少、纳呆、腹胀、便溏，有这4个症状的2个、3个，这都是什么病位到的谁啊？脾。脾什么虚呢？已经告诉你无力了，神疲乏力了，脾什么虚啊？脾气虚。好，有肺气虚，有脾气虚合在一块叫什么呀？叫肺脾气虚。辩证就是这样的啊。你说老师后边脉细无力啊，指纹淡呢，对吧？你有的时候对吧，抓住重点就可以了，对吧？对于这个症候而言，它第一个要辨病位，对吧？第二个辨气虚，知道这一点，快速把握出来的情况啊。而是呢面色少滑呀等等，你学了它除了干扰之外没有别的好处啊，别的好处。治法的话需要补肺益气，对吧？健脾化痰，选方选的人参五味子汤。这个要和谁区别呢？这个要咳嗽，对吧？咳嗽，气虚的咳嗽，我们前面讲了，用的谁啊？用的6君子汤，对吧？君子汤啊，6君子汤，这个症候一定要咳嗽鉴别开啊，咳嗽鉴别开。你说老师怎么鉴别开？没啥鉴别开，他要真是给你一个，对吧？给你一个纯这样症状，没有给你西医指标，说实话，神也辨别不了他是咳嗽还是肺炎，对吧？肺炎啊，肺炎。这个症候，唯独是同学们到考试中，他如果不告诉你病，只让你选方的情况下，你要记住，它和咳嗽、气虚咳嗽像不像呢？很像啊，两个因为气虚咳嗽的本质也是肺脾气虚，对吧？所以这2个症状很像啊，很像。所以考试有2种考法，对吧？第一个就是给你什么呀？给你西医的指标，你知道是肺炎了，对吧？你要记住，肺炎的咳嗽选谁呀？选人参五味汤，对吧？如果不给你西医的症状，那我告诉你了，谁也辨不了是咳嗽还是肺炎，对吧？肺炎。那这种情况，你说老师怎么选方？你就记住，作为气虚，对吧？气虚咳嗽的话啊，气虚再伴着咳嗽的话，肺炎的肺脾气郁症选的人参五味子汤，而作为咳嗽的气虚咳嗽选的6君子汤。你把这2个方记住就行了啊。要么选人参五味子汤，要么选6君子汤。你说老师2个都有，那除非命题组的老师什么呀？这神经错乱了啊，那这谁也选不了。所以这2个方你都记住啊，记住气虚咳嗽6君子汤，对吧？肺脾气虚的肺炎喘凑人参五味子汤，这2个症候症状80%、90%的相似度啊。好，以上都是肺炎的什么呀？常症，对吧？接下来看肺炎的辩证。肺炎辩证轻而重呢？极重，对吧？这是要命的啊，要命的。在这种情况下，我们要记住啊，要记住如何来把握它。第一个症叫心阳虚衰症。很有意思的什么呀？是肺炎的辩证中心阳虚衰，其实西医也叫什么？也叫心衰。你看这2个多像啊，对吧？学生同学们也要记住，你说老师心阳虚衰，那就是心阳虚呗。阳虚是气虚加寒象，对吧？神疲乏力、少气懒言、自汗，对吧？再加没有恶寒肢冷，这叫心阳虚，这也是一个误区啊。肺炎的心阳虚衰症，除了心阳之外，它还兼有什么呀？兼有亡阳症状。它比你所想象的阳虚症它要严重啊，它要严重。它有什么呀？它有亡阳症候啊，亡阳症候。所以说患者你看，除了阳虚你所能想象的四肢不温，对吧？多汗出，对吧？这些症状之外，对吧？它往往伴随什么呀？伴随面色
苍白，对吧？脉苍白，脉细弱极硕，对吧？细弱极硕，也就是除了阳性之外，你要记住它还有一定的亡阳症状啊，亡阳症状，对吧？呼吸浅促啊，唇脂呢紫干，对吧？唇紫干。那么指纹呢可以打什么呀？命关，其实病轻还是病重啊？病重，对吧？治法中需要温补心阳啊，温补心阳，救逆固脱。你看都要救逆固脱了，那就是因为有亡阴的因素存在嘛，对吧？显方的话，像参附龙母救逆汤。A1、A2中极容易考核这些方，你一定要记住，因为它是肺炎，常见不常见？常见的辩证，所以这个一定要记住啊。肺炎心阳虚衰症啊，肺炎喘促心阳虚衰症，参附龙母救逆汤啊，救逆汤。那么来看第二个辩证叫斜线厥阴啊，斜线厥阴这个症呢特殊不特殊？特殊。我们在别的症候中呢，别的疾病中内外妇儿中，对吧？除了儿科之外，内外妇中很少见的症候，这是儿科独有的一个症型。然而独有了，我们在中诊没学，不错，这个症候中诊没有啊，没有。那么你就要把握它的精髓，因为这个症呢贯穿儿科学的始终，好多疾病都有这个症。老师，斜线厥阴，斜是什么斜？厥阴是什么玩意儿，对吧？斜你记住，就是我们说了痰热式的疾病产物嘛，对吧？所以这个斜主要指的是痰热闭肺的痰热邪气，对吧？那么厥阴什么呢？你要记住，厥阴我们在中诊也好，在针灸也好都讲过，对吧？手厥阴和足厥阴。手厥阴什么经啊？手厥阴心包经啊，心包经啊，心包经。足厥阴什么经啊？足厥阴肝经，对吧？心包和肝经啊，肝经。那么邪气，尤其是热邪侵于心包经的时候，你说老师为什么不是心而是心包呢？心包的作用就是心包因为包裹在心的外层嘛，心包的作用就是带心受邪。我们邪教都犯心了，那人活不活了，对吧？所以说邪陷心包，它就出现新的症状，什么症状呢？神昏沾郁，烦躁不安，这是邪陷什么呀？热扰心神的表现，对吧？烦躁不安，神昏沾郁，对吧？一旦热邪而肝经了，肝风什么呀？内动啊，肝风内动，这时候出现什么呀？两目上视，四肢抽搐。你说了前面的壮热不对，口中增干，气促，口中痰鸣，这都是变什么呀？这都是变肺炎的，对吧？痰热闭肺的肺炎的啊，肺炎的。所以说痰热闭肺的肺炎引发的，只要见到神昏沾郁，两目上视，四肢抽搐，这叫什么症呢？这叫斜线厥阴症，对吧？斜线厥阴，你只要理解了邪是热邪，对吧？痰热邪气，厥阴是心包和肝了，那这个就很容易，对吧？治法中心中有痰热了，对吧？那需要清心开窍，对吧？清心开窍。如果肝风内动了，需要什么呀？需要平肝息风，对吧？需要平肝息风啊，平肝息风。代表方剂选的菱角钩藤汤和上牛黄清心丸。我们这里个症型叫什么呀？叫斜线厥阴。后面还有什么呀？还有斜线心肝，对吧？无论斜线厥阴、斜线心肝，我们记住在儿科学的共性，10个有9个都选谁呀？菱角钩藤汤，唯独谁呀？唯独榨菜，对吧？榨菜他不选。你要记住，斜线厥阴也好，斜线心肝也好，我们都要选菱角钩藤汤啊，两个汤，唯独榨菜选择清瘟败毒阴，对吧？所以这个是一个共性啊，共性一定要记住它啊！只要见到高热、神昏、沾郁、抽搐，对吧？选方中优先考虑谁呀？菱角钩藤汤啊。来看一下肺炎合并心衰的诊断和治疗。我们说了，肺炎极容易合并什么呀？心衰，这也是肺炎导致死亡的主要原因，对吧？原因诊断中，首先你看快，两个快，什么快？第一个心率突然加快，超过多少？180，对吧？第二个呼吸突然加快，这两块，对吧？心率快，呼吸快，这是肺炎的首发征兆，对吧？所以对于基层搞医疗同学而言，一定要掌握住它啊。第三个，突然发生极度的烦躁不安，对吧？第四个，面色明显的发干，对吧？皮肤呢苍白啊，苍白，发花发凉啊，发凉。唇甲呢这个微血管的再充血，再充血时间呢延长，对吧？按一下再充血时间延长，对吧？尿少无尿，后面这个是心衰的特有指征啊，心衰，无论左心衰右心衰，对吧？会见心低顿奔马绿，奔马绿是心衰的特有体征啊，见到奔马绿都是什么呀？都是心衰，对吧？从后面的症状中，你看到颈静脉怒张，对吧？颈静脉怒张 ，X 线显示什么呀？肝脏啊，肝脏 ，X 线显示啊，心脏扩大，肝脏迅速的扩大，对吧？颜面下肢出现水肿，这些症状给你的话，见到颈静脉怒张、肝脏大、颜面、四肢水肿了，这偏左心衰还是右心衰呢？这很明显偏右心衰，对吧？右心衰啊，这是肺炎伴随的，你把这个知识点，西医诊断西医那个的知识点再试一下，对吧？
这偏右心衰啊，右心衰啊，右心衰。这是关于肺炎合并啊，记住2个快什么快啊？心率快，呼吸快，对吧？然后呢，口唇发干，对吧？口唇发干，还有极度烦躁，对吧？再加它的右心衰的体征，对吧？苯马绿啊，对吧？心脏大呀，肝脏大呀，对吧？再加上水肿啊，颈静脉怒张啊，这就是肺炎合并心衰了啊。至于治疗，西医的治疗3部曲，对吧？一般治疗、对症治疗、对因治疗，对吧？一般治疗中啊，他呼吸困难了给氧，对吧？咳痰了祛痰，咳嗽了止咳，对吧？同时极度烦躁了镇静，对吧？针对病因治疗，对吧？第二个，肺炎治疗3部曲叫什么呀？叫强心利尿扩血管。强心药物主要什么药物呢？主要是洋地黄类的，对吧？包括地高辛啊等等啊。必要时可以使用利尿剂以及血管控制剂。强心利尿扩血管嘛，肺炎治疗3部曲啊，3部曲。至于预防调控啊，调控预防的话，作为呼吸系统疾病、肺系疾病，对吧？我们都是跟空气有关，保持空气清新，增强体质，对吧？增加户外锻炼，对吧？气温变化及时增减衣被，对吧？增减衣被，以及呢，尽量在这个肺炎流行年少去公共场所，对吧？虽然它不什么呀，不传染，对吧？但是拥挤的公共场所之外，对吧？病毒啊、细菌相对来多啊，相对来多，尤其是抵抗力比较小的小孩，对吧？尽量避免他去拥挤的这个场所啊，人多的场所去啊。对，调护的话，保持空气清新，温度适中，对吧？饮食清淡，说了都是共性啊，没有多少考题啊，没有多少考题。我们看历年考点，肺炎喘促的基本病机是什么？我们这个题，同学们，我们在讲的都多次重复了，记住，一定要记住啊！肺炎喘的基本病机就是肺气郁闭，对吧？也叫痰热闭肺，对吧？肺气郁闭啊。第二个，患儿10个月，高热烦躁，气机鼻山，张口苔见，喉咙痰鸣，声拽气，口唇发干，那么治法是什么？同学们做难了，老师你说这个症候，对吧？症候它有什么呀？有可能是痰热，也有可能是什么呀？也有可能是是这个毒热，对吧？毒热到底是什么热呢？那你看看，他没有给你提示什么呀？没有给你提示什么鼻孔干燥，对吧？鼻孔干燥如咽梅，对吧？咽梅没有给你什么呀？没有给你神昏抽搐，对吧？沾雨这些症候，那么只能是痰热闭肺的基础症型，对吧？发热，对吧？高热，对吧？见到鼻山，对吧？见到喉咙痰鸣，有热有痰，那么这偏什么呀？偏痰热闭肺，对吧？那治法中有热了就要清热，对吧？有痰了就涤痰，咳喘了就宣肺平喘，对吧？这治法要什么呀？清热宣肺，涤痰定喘涤痰定喘。患儿流涕咳嗽3天后高热不退，咳嗽喘促，对吧？咳嗽喘促鼻山，喉中痰声碌碌，对吧？痰声碌碌，口唇发干，症候什么？这个还是让你鉴别的，对吧？如果没有给你什么鼻孔干燥对吧？等等神昏沾雨这些症候，不可能上来就毒热，它偏什么呀？依然是偏痰热闭肺，对吧？痰热闭肺因为我们说了，整个职业试考试，对吧？职业考试考肺炎喘嗽，一切以痰热闭肺作为中心，对吧？作为中心痰热闭肺症痰热闭肺症。选方的话，我们要选谁呀？痰热闭肺的话，我们要选的是麻药性石甘汤和葶苈大枣泻肺汤。